欢迎各位再次收看我的玩具开箱时间。今天的话呢，来给大家做一款叫做 F12 的模型，可以变形成一个机器人。它呢是用了 Hasbro 这家玩具公司的 MPN 第十号的 Starscream 这个模具呢下去做的一个高仿品。那它呢，没有做任何尺寸上的放大。但是呢，在涂装上面呢，还有一些小部分呢，有做一些修改。原本呢，我呢是希望呢，能够彻底的把玩过正版之后呢，再来给大家做这一款山寨仿冒的一个玩具。不过呢，因为我跟那一个买了这个就正版的那个玩具那个卖家呢，他呢并不是非常职业的网拍业者，只是我一个非常好的朋友。他呢，因为出了一点健康，出了一点状况啊。才刚出院什么的，非常的忙碌，我也真的不好意思呢，催他呢赶快发货给我，那就没有办法了。而且这个 F12 呢，这一款呢已经到我手上非常久了啊。那朋友们呢一直催更，那我如果继续等下去呢，可能就没有办法帮各位做一个及时的解答。所以呢，我只好呢这一次呢，在还没有玩过正版的情况下呢，先给大家做这个仿冒品的一个分享。啊，这个其实不是我原本的 style，虽然我有做这个盗版玩具的开箱，还有一些它的一些我个人的看法，但原则上我还是会先把正版先玩过一次。但这一回的话呢，确实是有一点小小的一个 OK 意外的一个情形了啊。那它的一个所有的配件呢，装备呢，我已经全部搭载上去了。前面的话呢，这一个火神枪是吧？格林机枪，它前面是可以滚动的啊，前方有金色的点缀。那这里的话呢，我是手上这一款，这里是有个非常大的一个水口。那后方的话是全部是纯银的一个涂装。那这个虽然是上了一个漆啊，不过这个地方这个卡扣呢，扣上去呢，相对还是比较稳定的啊，并没有，也不会过松，也不会过紧，非常恰到好处。下方有轮子的一个设计，这里有一个，后方的话呢还有，但是它的一个滚动性呢有了啊，但是呢称不上非常的流畅啊。那飞机的一个流畅度滚动性不高啊，这个算扣分点吗？那它的一个武器的搭载是可以在机翼的下方搭载，没有任何的难度哦，直接把卡扣扣上去就可以了。那直接来看的话呢，当然是非常的，就套句老前辈的话，就哥哥而且他妈的哺乳，对不对？这当然是正常的 F 这种战斗机是不可能下方有这种东西，但是有的挂是比没得挂还好啦。那我是觉得。玩具收藏嘛，就是有个地方放好过没有？那我们就暂时把这个武器的话呢给取下来啊，让它稍微看起来正常一点点。那这个组合的卡扣呢，就是在这个地方。那么它的一个这个卡扣的话还算可以，并不算没有过紧或过松的一个状况，其实没有啊。这里把它给取下来。哎，才刚说没有过松还过紧，好像这边就是过紧的一个状况，是不是？这里这个卡扣呢，记得把它给扣回去。好，这是它的一个正常情况下的一个底盘。OK，我们看到这个正常情况下的底盘。那我手上这一款的话呢，这个先把它这个细节给各位看一下，它的涂装是这一次一个非常大的卖点。导弹的部分的话是有一个，我觉得后面就是成型色，然后前方这个地方这是有点软胶的一个这个刀刃，这个呢是变形的时候呢。有一个搭载在手上的一个结合卡扣，还有这个不使用的时候的一个卡扣。那它的这个本身自带一点消光的一个灰色啊，其实摸上去也好，或者是看上去的质感啊，确实是非常的惊人杰出啊。你说它是一个盗版的玩具，其实这是一个很奇怪的一个现象啊。就也有网友在网络上曾经就是因为最近的话拓展一些其他兴趣圈，那。不管是哪个圈子，包括 cosplay 界也是一样啊，就是也是有所谓的盗版的衣服啦。那其他的玩具圈也是会有，但是变形金刚的这个没版权的这个玩具呢，它的存在是很与众不同的。这个今天就不多讲这个，这个要讲我可以讲很久了啊。Anyway，那这是它比较合理的一个状况。然后呢，我就不得不提啊，09年，应该说10年的时候推出的那一款，Revenge of the Fallen。Leader 级的那个 Starscream，它的一个底盘是比较偏厚的，这一款应该有稍微薄一点点，但是也没薄到哪里去啊。经过了10年之后呢，它还是这么厚，而且人家当年的那个玩具呢，是因为有声光的效果，所以它是比
就是藏了一个大电，就装载两颗电池那个空间，它不得不那么厚啊。经过这么多年之后呢，它的底盘还是没有多大的改善啊，就是比较可惜一点的。那它的一个密合度来说呢，以我这一款的话呢，我总觉得我这个地方的密合度感觉我怎么变都是变得不是很漂亮啊。那我不知道其他人是怎么样。那它使用的是电影第一集的这个迷彩的一个配色，而不是第二集的那个刺青的配色啊。那你喜欢哪一个配色，以及呢官方之后会不会推出其他配色啊，或者是所谓的这些 KO 商会不会推出其他配色，这个呢都是有可能的啊。那我们的话呢就给各位看一下它的几个细节，之后好像这个细节很小但是非常的精彩。然后我感觉吧，摸起来呢并没有割手的状况，然后细节有没有比较糊比较肉，这个还是一句话，因为没有玩过正版的关系，没法给大家做一个很正确的一个对比。但是这个基本的一个变形是完全可以变形完成，而且密合度也不算太差，也不会有一个割手的状况。那我们的这个人变飞机的话呢，就留给做正版的时候呢再来做这个样子的一个分享。我们这一集的话还是用这个飞机的开始做一个分享。它的一个原则上，这个飞机的话呢有所谓的一个上层是变成人形的背部，那头部是在这里，那它的一个腿部呢是变成最下面，中间的话则是手，就脚手还有人形的头和背，是的，大概是这样子的一个叠法啊，这样子的一个叠法。那我们就给它做一个第一个，是不是先把这个腿部这个地方给解开啊，解开的话是这里有一个凸，这里有啊，这有凹，然后就是做一个简单的结合。那我们先把这个腿给变形完成好了。这个腿的话呢是好像有这个，我在 IG 上面呢看过一些有朋友有灾情啊，那这个灾情的话好像是说这个地方是扭断了还是怎么样啊。那这个腿的变形的话呢是先把它给翻折过来啊，翻折过来啊，翻折过来，然后的话呢我们是要把这个部件啊，这个部件啊小心一点啊，这个可能捏住它会好一点点，然后把这一块部件啊给掀开来。这一块部件的话呢是变成了一个金属，是这一块，应该是这一块还是这一块啊，反正它脚掌有一个金属，一个金属的一个部件。然后呢我们把这个腿的话呢是这个地方啊整个的先拉下来，那再来的话呢做一个翻折，小心一点啊，这个看着那个，本来我变的时候是没有那么感觉那么恐怖，看人家断脚之后就有点恐怖啊。啊，我们先把这个地方给翻折好了，这个地方要做一个，这一块部件要记得做一个翻折，金色部件要做一个翻折，然后这个地方是整个拉出来，干脆从上面先变下来好了。好，那最后就这个部件，这个部件呢其实就是以这个地方这个转轴，然后小心的你可以，你如果你怕断掉就捏着它然后去做一个翻折吧，不对，应该是整个，哎，怎么哎呦，突然觉得心惊胆战啊，这样子捏着它这样子转啊，基本上它的一个受力的话呢就会比较安全一点。好，小心翼翼的护着它把它变完。其实我第一次变的时候很粗暴啊，变过去呢发现没什么事啊，然后呢就有人给我留言说那个什么什么什么地方可能会断，然后我自己又在 IG 上面看到这个断掉的照片，害得我觉得说我之前是不是太粗鲁了一点啊。好吧，我们先从上面开始，这个地方折下来然后再推出去啊，就是把这个护膝呢从原本的一个包住它呢变成在它的下面，然后呢这里这个这一节金色部件这个地方把它反转，然后就是把这个地方的话呢先打开，这个地方翻出来，我现在都不得不变得小心一点啊，然后整个部件呢把它给拉出来，最后的话呢拉出来之后呢这一节是比较细的，这一节比较细，它可以容纳这个部件翻过去啊，这样子你如果怕断的话就护着它。第一次变的时候真的是有点紧啦，但是当时我是大力出奇迹，对，它真的是出奇迹就变过去了。好，这边啊，这个地方往这里，先把这个地方给挑出来，好好好，这样子把它给扣进去。飞机变成人呢我觉得反而比较困难一点，因为呢对它的人形呢你可能没那么熟，但是对 F12 的话你可能还比较熟悉一点。这个就是它腿部的一个变形已经变完了，接下来我们把它的一个手的话呢给解放出来，不对，先把这个解开好了，上面这一层解开好了，这一层解开，这里有个卡扣松开，这里还有个卡扣，
把它给松开，上下这里松开。好，这个是主要的一个结合卡扣，这两个地方松开之后，这个手臂的话呢，这里还有一个，这个地方已经松开了，这一块已经松开了啊，我们就可以把手的话呢，从内部这里翻出来。那你记得呢，在人变成飞机的时候，这个手爪呢是要朝外侧啊，如果你翻到内侧去的话呢，密合呢会达不到定位啊，这一点你知道一下就行了。然后呢，把这个手臂啊，就直接的往外面就可以翻折出去了。那这块部件呢，是记得要把它给，到时候是要记得按下来的。然后这个地方往上翻，到这边，那这个手臂就翻出去了啊。我看先把手给变完好了，手的变形啊，先把这一侧给变完好了啊。这个玩具的话呢，其实如果不看说明书的话呢，其实它的变形是有一点难度的，不是那么简单哦，没有那么简单。甚至你可能还要稍微想一下，要稍微想一下。这些部件的话，我真的是要稍微理一下，整理一下。好，先变手就好了，这里这个手把它给推进去，这个手臂这翻出来就行了，非常的简单。另外一侧的话，我们先把它给解开好了。这边这个玩具很大啊，这个地方解开，还有这个地方把它松开。好，一样松开，最后就是上面这个地方，哎，整个打开。这个部件呢，先往上翻上去，然后手臂的话从内侧翻出来，那就记得是以这个地方，这个转轴是记得，这个转轴是要记得把它给转下去的，然后这个转轴再转上来。这个就是它的一个基本的一个基本的一个形象吧。我们接下来呢，手臂的话呢，我习惯最后再组合到身上啊，我们先把身体的部分弄好，再把手给接上去的感觉。那这个部分的话呢，就是把这个后面这一块松开部分呢，我把机位调高了啊，从这个地方捏下去呢，它这个地方会蹦开，然后把整个背部呢，整个先给挑出来。我先把这个头给变形完成好了。头这个地方啊，首先的话呢，把这个地方给打开，这个地方给打开，然后我们要做的是把这个部件翻出来啊。这个地方呢是到时候会跟手臂有一个结合的一个功能，这个地方记得把它给翻出来。然后呢，这两块部件呢是从这个时候把它给往下翻，我记得它是往下吧，对，往下，好，翻下来。那到时候这个地方是要留给其他地方结合的，我们再把这个部件给往上扣上去。那这个胸口的这块部件它是可以上下可以动一点点啊，可以动一点点，把它给放好。然后呢，把这一个整个这个部件呢，这个地方的结合应该跟之前旧版的一个感觉有点像，记得是把它给插到这里头去啊，基本上就是没有问题。但后方的话就要开始做后方的一些结合，后方的结合的话呢，是把它给这个部件呢是这个地方啊，记得不要折到上面去，要折到下面来。然后呢，身体的整个上半部的话呢，就开始做一个简单的，你看到没有，就是把它给顺势呢给往下压就可以了，这样的顺势把它给往下压下来，这样就可以了。然后这一块部件好像是这一次的一个改良，它是有一个可以折起来的一个作用，以前是没有的。那上方的这个部件我们就继续的做一个翻折。首先的话呢，这个地方给打开，然后呢把这个后面这个部件往后面折过去，然后往上面提上来。提上来之后，它的这个背包上来的话呢，这个地方是有一个凸跟到那个结合啊，其实我本来一直以为它的轮胎是不是要收进去，但是我发现好像不行，因为你如果不推出来的话呢，这个凸不会出现。我们再把这个部分呢给扣上之后的话呢，你记得呢，我就习惯把这个翅膀的话呢往上面塞进来。那从这里推进去好像没有结合卡扣哦，推进去就是推进去，好像推进去就完事了啊。然后有网友跟我留言说，我第一次拍的照片这个地方没翻出来，是不是？就把它给翻出来好了，给各位看一下。然后呢，这个翅膀好像就是这么回事。哎，不对，应该是怎么立起来好像不够漂亮啊？好像大家变起来比较霸气，我怎么变起来这么丑啊？是吧？这个翻出来，然后这个部件折进来，翅膀往上叠进去。哎，怎么两侧的蝴蝶翅膀怎么感觉好像高度不太一样，是吧？好，大概是这样。那后面这个背包呢，这里要留意一下啊。
就是这个地方的话呢，是应该是把它给翻出来，让它更有的一个层次感。那后面这个地方是可以自己做一个调节，以及在这个地方啊，这个地方记得是把这两片部件记得要把它给往下，哎，有个部件掉下去啊，这个地方往下翻，然后折进来之后呢，这里跟这个地方，这个是结合本体跟背包的一个重要的一个卡扣啊，记得把它给扣上去，最后才是这个所谓人家说这个屁帘啊，就是把它往后面翻到这边。那我的话呢，等我一下啊，我先把那个掉到地上那块部件给捡起来好了。我跟各位讲一下，这块部件是什么？这个之前也掉过一次啊，之前也掉过一次，它就是这个啊翅膀这个内侧，其实它完全可以粘死啊啊，但是我不知道为什么。就是没有做一个粘死的工作，这个其实不影响，真的是不太影响啊，就粘死就可以。它跟其他的部件其实并没有什么样的一个干涉，并没有什么样的一个干涉。手部的组合呢，为什么我要留到啊身体整个组合完成之后再来讲手呢？因为它手的零件呢其实非常的多，而且很破碎。那如果没有本体呢，把这些要结合的地方呢先准备好的话呢，其实也真的是不知道该怎么讲解了啊。那原则上身体的部分呢，你要记得。这个地方其实有一个滑槽在这边插下去，看到了，这里记得露出来。然后呢还有这两片，刚刚已经有提过了，这两片记得要把它给翻出来。那这两个部件的话呢是塞到这个后面去，就是说你不要妨碍到这两片部件呢，就是不要去妨碍到我这两个部件跟别人结合就可以了。再来的话，我们就把这个手臂这个部分呢给翻到这边来。那你要记得这里有一个凸，记得要把它给翻出来，不管你之前怎么变，一定要这个整个翻出来。手臂的话呢，就是从这个地方这个转轴把它给朝中间来转过来。那第一个结合的位置呢，是把这个地方，看到这个位置给插进去，这个地方这个滑槽这个地方。那翻进去的时候呢，这里这一块部件记得把它给这个地方把它给打开，打开的距离越大越好，这样子的话呢才能够方便的我们把这个部件呢给卡进去。然后呢手臂上面的这一个翅膀啊什么的话呢，就是尽量的把它给躲开，不要妨碍到我们这个地方插进去就可以了。这个地方好扣进去，整个的给扣进去。那扣进去的时候呢，就这一片部件，因为我们刚刚已经拉开距离了，所以它的一个胸口的一个层次感就会出来。然后这块部件这个时候会在这个地方，你往下扣下去呢，刚好的话呢这个地方这个凸跟这个地方那个凹应该是会刚好扣在一起的，这个地方把它给扣上去。那从盒子里玩具从盒子里拿出来的时候，这个地方可能是松脱的，就是说没有组合在一起，因为你这样掰有时候它会滑出来啊，这个是就是常有的现象。然后这块部件把它往内翻进去啊，形成它手臂胳膊的一个部分。那这个手的话呢，其实呢它这里呢是有一个凹洞的，凹洞理论上是应该朝外，那就这个样子，它的一个手臂的变形大概就是到这边，你就折成这个样子就行了。然后这个手爪什么的，就是你自己再去调整一下就行了。这边，我觉得变起来就是如此这一般。那另外一侧的变法也是一样的啊，就这个地方，我们已经把这个地方都给调节好了，就把这个手臂这个地方呢，这里分开，整个往上面提过来，然后呢，把这一块部件呢，原本是塞在这一个上臂里头的一个结构，它是塞在里头的，这个时候就把它从内部这里把它整个给解放出来，解放出来之后朝这个地方扣下来。然后你会发现呢，这一块部件整个给翻出来，然后呢我们这个部件往后面翻下来到这边，暂时到这里就可以了。我们要的呢是把这一块部件给凸显出来，再把这个凸这里把它给弄出来，我们要的就是这个。然后呢往这里扣下来，从这个地方把它给扣进这个槽里头去啊，原谅我还是要换到右手来操作啊。这个左手的话呢，操纵这个地方还是有一点没那么灵活。到这边把它给往下卡下去啊，最后就这个地方跟这里做一个结合，它应该呢会就在旁边不远的一个地方就把它给扣下去到这里。好，扣上了。最后的话呢，就是把这个胳膊的话呢，就这个地方转下来，这个地方扣进去到这边。手臂的话呢，原本是伸到这么长的，就把它呢这个空间呢，刚刚是收纳一个这一块部件，这个移过去了，这里面空出来了，就把这个手臂的话呢，这里往上，直往上啊，这里收上面那一节收进去。好的，
手臂的话呢就往外翻出来，那这个样子应该是没有问题的。到这边我们的这一款这个 F12 呢，从一个空军的一个战斗机呢变形成一个来自于外星球的一个机械生命体的一个变形过程呢，啊，就算是大功告成了。我们来看到它的一个机器人的形态啊，首先的话呢，我给各位展示一下它的一个这一次跟正版啊，号称是最大改变的就是这块部件，好像是说正版可能是这样，但是它多了一个往后翻。OK， 一个小小的改变，好像真是好像，因为我实际上没有真的去玩过，正版的金属件好像是在这，但是这一次的话把它移到脚底，那整个重心的话呢应该是会比较稳当一点，这个感觉就跟这个 MPM08 的这个 Megatron 它的一个金属部件好像移到脚上是有一个一样的一个意思吧啊。那本身的一个涂装的话呢，是头部呢有人说呢头部就是亮银色，其他地方有点消光的感觉，好像有点就是不太搭嘎还是怎么样。其实呢它身上反荧光的地方也不止头啊，你没有发现，其实这些地方也都是有上金，就是亮银色。原则上是我觉得感觉好像问题是有点问题，但是好像也没有说到非常严重吧。然后它有一点意思啊，它的这个头啊，你看这个地方有这个紫色的这个涂装，它刚好延伸到后面，就感觉像它是一个有一个肉啊，然后延伸到后脑袋一样，好像是一个戴着头盔的一个外星生物的一个感觉。那身上的这个齿轮关节是非常的多，而且还很响亮啊。这个脚也是一样，这个摆动起来的话是其实是还蛮过瘾的啊，非常非常非常之过瘾。这个外面那块是没有啊，刚刚是这个脚啊，前后和侧地其实都有。所以这个玩具呢拿在手上的一个质感的话，就掰起来的一个互动的一个玩具跟人之间的一个力量的一个反馈其实是相当之可以的，站立性的话也没有什么问题，脚踝的话也有一个接地性，然后就是这个脚踝还是一样，就网上有一些灾情说容易断还是怎么样，这个大家就知道就行了啊。然后这个手的一个武器的一个装载的话呢，就是手臂是折进来啊，但是它不是整个手掌翻，它是手掌的一半，翻一半就可以了。然后呢这个手臂的一个外侧的话呢是有个洞的啊，就有洞的这个位置的话呢是给安插的，这个就把这个原本组合成这样把它给打开都到这边，然后呢把它给扣上去，这个呢就完成了。但是呢感觉的话吧这里前面这里也是要扣，先扣前面再扣后面，是这样子扣的。好，那我手上这款的话呢扣起来是差不多没有什么太松太紧的一个问题。以及另外的话呢这个导弹这个装的方法都是一样，完全一样的。那这个的话说到这个，我觉得这个电锯是不是有点奇怪，为什么是这个透明色啊，为什么不直接用这个，之前好像当年的一个有个配件包它就是直接跟身体是同样一个颜色的，我觉得可以考虑一下用那个配色就可以了。然后这个机箱的话呢也是一样啊，装载的一个位置的话就这个机箱的话就更简单，就直接扣上去就可以了。那有没有扣错手啊无所谓了，反正就是各位明白知道这个武器是可以扣的。那如果说真的都不喜欢的话你可以扣在后面，但是扣在后面我觉得是有可以挂了啊，但是我觉得就是挂在这个地方，但是我觉得跟后面的这个地方的造型好像是会有一点小小的一个影响，到这边就是这个地方它是有一个斜斜一个角度可以扣在这里给扣给各位看一下好了啊，这个地方OK， 轻松的可以扣上去很奇怪，这个脚踝好像，这个脚踝确实是感觉是有一点松掉的感觉，这个地方掰久了好像是真的有一点点小小的，不是给还是没有扣紧，它应该是对啊 ，OK， 它是有一个可以卡紧的一个位置，刚忘了把它给扣上了。那这腿的话呢，两腿的一个长度的话就看你个人那个喜好，完全拉高的时候呢，好像有29公分吧那我平常的话是比较喜欢给它弄一个比较猥琐的一个两腿张开的一个感觉。那本身的一个可动的话呢还有一些更加的一个细节的展示什么的还有这个可动的展示什么的话呢，我想到时候的话呢就也不是这个玩具的重点这个到时候做正版的时候再来给大家做分享好了严格来说呢我网络上看了一下这个东西的价位跟它目前表现出来的一个品质来说的话，这个 CP 值是
坦白说，这个对正版的杀伤力是很大的啊。倒不是说正版做的不好，其实正版 MPM 十看起来网上呢没有什么很大的负评啊。但是呢，你要知道是很多人是持观望态度啊，并不是说你现在的市场也是这样，不是说你做的没有毛病就好。如果你的价格还没有到一个人家能接受，大家就是一个拭目以待，就等着。那这个家伙的这个 F12 这一款的话，本身的这个用 CP 值来讲话，当然是固然是有点缺德，但是确实来说这一款各方面就涂装也好，配件也齐，关节也够紧实。那变形的话就设计就那么回事吧啊，对正版的冲击是还是有的啊。好吧，那今天就跟各位进行到这边，非常谢谢各位的收看，我们下期再见，拜拜。